蒋庄遗址中发现的陶器为何会全部破损？史前时代的蒋庄人会有怎样的日常生活？又为何会在4500年前突然神秘消失？探索发现即将播出《神秘的尸骸》第三集《文化密码》。2011年，江苏省兴化市蒋庄发现了一处新石器时期的遗址。通过对墓葬中尸骸的创伤痕迹进行研究，专家们相信，4000多年前的蒋庄曾经是一个远古的战场。墓地中拥有最大棺木的158号墓主人是一位战斗英雄，他在战斗中立下赫赫战功，因此死后被蒋庄人以高规格埋葬。专家们又通过对出土的陶器和玉器进行分析，确定了这是一处良渚文化的遗址。蒋庄其实就是良渚古国的边疆，良渚文化积极地向北扩张，并在此遭遇了北方的强敌大汶口文化。蒋庄人正是为了良渚文化的繁荣强大而和大汶口文化的先民们在此展开战斗的。在蒋庄遗址的考古工作中，专家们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在蒋庄遗址中出土的几百件陶器竟然全部破损，无一完好。出土的陶器竟然几乎都是损坏的状态，这让人在惋惜之余又感到十分震惊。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专家们对此议论纷纷，有的专家认为是这些陶器本身的强度不够导致的。远古时期陶器制作的技艺不是太成熟，它的质地比较疏松，长期在水里面浸泡，然后又在这个土层的挤压下，容易粉碎，容易破碎。但是这个观点遭到了很多专家的反对，他们认为蒋庄遗址中出土的陶器与同时期其他遗址的陶器相比并不粗糙，既然其他遗址中的陶器能够完整保存下来，那么蒋庄遗址中的陶器也应该可以完整保存。陶器破损的问题一时陷入了僵局，专家们对此争论不休，只能先将争议搁置，希望能在之后的考古工作中寻找到答案。2017年4月，来自厦门大学和中国科技大学的专家来到蒋庄遗址尸骸的保护大棚，他们要做的是通过对古人尸骸的采集研究，从中推断出古人的日常饮食。因为我们不知道古人他有没有生病或者携带病毒或者细菌什么的，所以我们还是要做一些防护。
专家们正在从尸骸上提取一些骨样，他想寻找的是骨样中的胶原蛋白。我们呢今天就是从这些墓葬里面呢选取了一些人骨，提取了一些骨样。那么我们下一步呢就是想从这个骨样里边呢提取这个一种蛋白质啊，叫胶原蛋白的，那么来测试这个胶原蛋白的碳和氮的稳定同位素的比值。因为这个比值呢可以反映古人的一些食物结构的信息。专家们经过初步分析后确认，蒋庄人的食谱中有着大量的肉食。让人好奇的是，这些千年前的古人会以什么动物为食呢？专家们在一个陶壶上寻找到了线索。这个陶壶的表面刻着一幅有趣的图案，图中有四条绳索从类似于猪的动物身下穿过，然后又被棍子挑起。专家们认为，这描绘的应该是当时蒋庄人捕猎野猪的场景。这件陶壶就像古埃及人用绘画记录他们的生活一样，蒋庄人也将他们生活的片段记录在了陶器上。几千年前的蒋庄人试图这样告诉我们，他们曾经生活的这个地方有着很丰富的生活资源。除了这种捕猎的野猪，考古专家们还发现了蒋庄人一些别的食物。这是蒋庄遗址中发现的麋鹿骨。今天的人们很难想象，在四千多年前的蒋庄，当地人竟然以大量麋鹿为食。在兴化蒋庄所属的泰州市，我们在博物馆看到了地球上现存的唯一一具完整的麋鹿化石。历史上那个泰州的麋鹿是很多的，在汉代的时候就有记载，就是海宁度麋。所以说在这个远古时期呢，就是古人吃麋鹿呢是很正常的。这是一件小小的陶坠，很难从外形看出它的作用，但是考古专家们告诉我们，这是用在渔网上配重的网坠。事实上呢，我们从考古发现里面就可以还原它的生活状况，特别是它的收获来源到底是什么。比如像蒋庄遗址，我们发现了鱼钩，是吧？还有其他的一些器物，证明当时在这个水网密集的地方，这个鱼是重要的一个入食来源。在蒋庄遗址中发现的这些动物骨骸，告诉我们，四千多年前的蒋庄气候宜人，非常适宜动物在这里繁衍生息。专家们在对骨骸中胶原蛋白进行进一步检测后发现，蒋庄人的食物中除去肉食，竟然还有大量食用稻谷的痕迹。这意味着蒋庄人早在四五千年前就已经有了种植水稻的技术。考古专家们也在考古工作中找到了证据。这是蒋庄遗址中出土的陶器，肉眼可见的陶器表面有一些灰褐色的颗粒，经过专家们的辨认，这些颗粒竟然是碳化了的稻壳。古人们食用稻谷的行为得到了证实，专家们在欣喜的同时也产生了一个新的疑问。
蒋庄人的陶器中为什么会有稻壳呢？这些稻壳会和陶器的破损有关系吗？蒋庄这个地方泥土比较细腻，如果用那种陶器的话呢，容易烧坏掉，所以为了增加强度，在里面要加一些草木灰，还加一些稻壳之类的东西，这样强度增加了，它烧出来的东西就能更结实了。原来蒋庄此地的土壤非常细腻，稻壳在陶器中的作用就相当于水泥中的石子，这是用来增加陶器强度的。既然蒋庄的出土陶器有着很高的强度，但为什么陶器却全部破损了呢？专家们在对这些破碎的陶器进行修补时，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比方说我们发现的鼎，如果它是埋葬在里面破碎掉以后呢，那我们这个鼎修复起来应该是完整的，但是我们很多鼎的鼎座它就没有，在墓葬里面找不着，就是消失掉的。埋葬在墓葬中的陶器为什么会有缺失呢？专家们想到了一个独特的丧葬习俗——毁器。所谓毁器呢，就是把随葬品、随葬给墓主人的那些随葬品，把它打碎，或者人为有意识的破坏，放在了墓葬当中。我们一般叫它这种毁器。那为什么会产生这种现象？那就是说，只有把它打碎了或者打破了、打惨了，死人才可以享用这种器物。原来就是因为这种毁器的行为，导致陶器在被击碎之后，碎片四处散落，收敛到墓葬里的往往就会有残缺。他是泰州博物馆考古征集部的张伟，他正在进行的就是陶器的修补工作。他从事这行已经有12年，从他手中修复完好的陶器达到上千件。将那个陶瓷的碎片粘接起来，使它的器型基本保持完整，通过修补材料把它缺失的部分补齐，当补齐完了以后，有一些地方跟周围不太一致的，通过打磨或者修整上色，使它跟周围保持一致。对于张伟这样熟悉陶器修复的人来说，一般的陶器只需要几个小时便能修好。但是在蒋庄遗址出土的陶器中，有一件陶器的修复却让专家们用了整整一周的时间。这是 M66号墓葬出土的大口缸，也是目前为止中国发现的最大的大口缸。专家们对这个大口缸进行了测量，发现这个大口缸的直径竟然接近1米。制作如此大的陶器对于古人来说无疑是很困难的，因此古人制作这个大口缸必然有着他们的用途。这个用途是什么呢？专家们将研究的重点放在了大口缸的特殊形态上。它的底是尖的，然后呢胎很厚，它立在地上是立不住的，必须在地下挖个坑它才可以站得住。
这种底子尖尖的造型在远古时期并不罕见，比如仰韶时期的尖底陶瓶，这在当时就是古人常用的汲水器。但是尖底陶瓶的用途显然和蒋庄遗址中出土的大口缸不同，古人不会带着直径将近一米的大口缸去河边取水。既然不是汲水器，那么古人为什么将大口缸做成这种尖顶呢？就认为它可能就是一种酒器啊，是陈酒的，就这种底是底部是尖的，这种器物很容易把这个酒的那种残渣呀沉淀在最底部。古人们的智慧让今天的我们都感到惊讶，但如此大的酒器自然搬运不便，那么它有什么独特的用处吗？可能是最早期的，类似于像是米酒啊、葛子酒啊，经过这种发酵了、以后形成的这种原始的酒。那这种酒呢，就是说一般的巫师啊或者祭司啊，喝了这种酒以后啊，进行这种祭祀仪式。那这样的话呢，它会就是这个增加这种祭祀仪式的那种神秘性，是吧？那种热烈啊、狂放的那种。以及他那种朦朦胧胧的那种感觉。也就是说，这种大口缸里装的酒并不是平民能够享用的东西，而是只有身份较高的巫师在祭祀时才能享用。这个大口缸应该是一个祭祀的用具。专家们注意到，蒋庄遗址出土的陶器几乎都是灰陶和黑陶。把这个窑密封得很好，这个陶器在里面烧，用还原焰来烧的话呢，烧出来的这个陶器呢，它往往把黑颜色的陶器呢，当然它质量也要高一点，厚厚也要高一点。这便是蒋庄遗址中烧制出的黑陶器，这个陶器的内壁已经非常纤薄，而且表面也十分光滑，这说明蒋庄人烧制陶器的技术已经非常成熟。在蒋庄遗址的考古工作中，专家们除了发现大量的陶器外，还发现了很多珍贵的玉器。这些玉器做工之精美，让今天的人们都感到十分震惊。蒋庄遗址中发现的陶器全部破损，无一完好。其中大口缸的直径将近一米，是目前发现的最大的大口缸。专家们认为，这个大口缸应该是身份较高的巫师在祭祀时才能享用。这个大口缸应该是一个祭祀的用具。2017年4月，来自厦门大学和中国科技大学的专家们在蒋庄采集骨骼标本，从中分析出古人生前的食谱。在经过实验分析和新的考古发现后，专家们发现这些蒋庄人竟然大量食用麋鹿和野猪肉。这是其中的一件玉镯，我们可以看出玉镯的造型浑厚古朴，表面十分的光洁圆润，就算与今天做工精美的玉镯相比，也不遑多让。
时隔4000多年，今天的民间艺人们仍然延续着传统的玉雕工艺，但他们使用的已经是电动机械加工工具。玉的硬度极高，只有用比玉更加坚硬的东西才能切割。而良渚时期并没有金属工具，也没有发现硬度更高的金刚石，这些制作精巧的玉器是怎样加工出来的呢？这是蒋庄遗址中出土的一件玉璧，我们可以看到玉璧里面有着螺旋纹，正是这些不起眼的螺旋纹帮助专家们解开了玉器的制作之谜。先取得玉料，然后呢，中间这个孔呢，它往往是用这个桌管啊，或者是锅管，加上这个解玉砂，我们俗称的金刚砂这一类东西，在那里旋转磨，最后呢把它打通，把它磨出来的啊，所谓的就是所谓的他山之石可以供玉。古人们朴素的智慧让今天的我们感到惊叹。在蒋庄遗址出土的玉器中，有一件玉器十分的不同寻常。2012年4月，考古专家们在对 M36号墓进行发掘时，有了一个十分特别的发现。我们发现36号墓墓主的胸部有一件大玉璧作为随葬品。虽然在蒋庄遗址中玉璧发现的不止一件，但是这件玉璧与其他所有出土的玉璧都不相同。我们在这件玉璧上发现了台阶形的刻纹。借助专用的高倍镜头，我们可以很清晰地看到这面玉璧上有着清晰的刻纹。这上面是一个山形的刻纹，刻纹上还嵌套着一个圆形的图案。江苏省考古研究所所长林留根对这个图案并不陌生。那三字形符号呢，以前在传世的玉碑当中有所发现，比方说美国弗里尔博物馆收藏的玉碑啊，故宫博物院啊收藏的这种玉碑啊，都发现注入此类的这种纹饰符号。这种带有刻纹的玉璧在考古工作中十分罕见，至今不过10余件。蒋庄遗址中拥有这块玉璧的墓主人会是什么人呢？人体特征学的专家们首先对墓主人的骨骸进行了分析。M36这个墓主呢，我们根据她的头骨的一些特征，还有她的盆骨的一些特征，推断她是一个女性。然后我们根据她牙齿的一个磨耗情况，再经过一些校正，推定她的年龄是在40到45岁之间。她是一个40到45岁之间的一个女性。这件拥有神秘刻纹的玉璧出现在一个中年女性的墓中。专家们相信，这个中年女性的身份一定不同寻常。江苏省考古研究所所长林留根认为，要想揭开这个中年女子的身份，就必须解读出玉璧上这个神秘的刻纹。林留根发现M36号墓出土的玉璧上的图案并不完整。专家们通过对馆藏于美国的
弗列尔三号壁上面的图案对 M36 号墓出土的玉璧做了一个完整的还原。这个符号本身啊，三字形就只说明高的地方，那中间一个裂杆可能是这个龟影，就是看日影的这个东西，那个日影上面一阵鸟，鸟就是太阳，因为中国古代啊是把这个鸟当成是太阳的化身啊，所谓的三座屋的这种崇拜，这鸟就是太阳，太阳就是鸟，太阳鬼影，我们从这两个名词很容易的便能联想到计算时间的日晷。考古专家们对墓主人的身份有了具体的分析。这位三十六号墓的这个中年女性啊，就是一个非常有经验的这个女的天文学家，通过她来把时间节令啊告诉当地的老百姓，该什么时候干什么农活了，该什么时候生产了，该收获了，该播种了，可能是行使了这样的一个职权，所以他的身份地位他实际上是很高的，在这个蒋庄遗址里面他是非常受尊敬的一个人。在这件玉璧上，我们似乎可以看到在遥远的时光中有一个高高站在祭台上的女巫，他手持着这件玉璧，向祭台下虔诚的信众宣讲着天地运行的规律，以及从中推导出的节气和时令。所有的一切都在向我们证明着这样一个事实：蒋庄人曾经在这里种植打猎，他们的女巫也向他们宣讲节令，他们在此有着规律而富足的生活。他们在此一共生存了将近1000年，但是奇怪的是，在这里为什么没有发现他们延续下来的证据？考古现场的工作人员正在给土层喷水，这是他们日常的工作。他们这样做是要保证土层不会发生皲裂，同时湿润的土壤也能够让考古专家们更清晰地看出土层之间的差异。考古专家们发现，在蒋庄遗址的土层中有一个奇怪的现象，在良渚之后到唐宋之前的将近3000年的时间里，土层上并没有人居住的痕迹。这说明在良渚文化之后的很长一段时间之内，在蒋庄这片土地上不再有人居住。蒋庄遗址中发现了大量制作精美的玉器，专家们从玉璧中的螺旋纹推断出了古人加工这些玉器的工艺。其中 M36 号墓出土的玉璧尤其引人注意，玉璧上有一个山形的刻纹。考古专家林留根认为，这个刻纹并不完整，完整的刻纹应该代表着一个祭台和日晷。专家们通过对墓主人的骨骼进行分析，断定墓主人是一位中年女性。考古专家就此断定，这个墓主人应该是一位掌管天象的女巫。女巫通过这块玉璧来告诉蒋庄人节气和时令。延续了1000年的蒋庄人，为什么在4000多年前神秘消失了？与
此同时，良渚文化也在4000多年前神秘消失。蒋庄是良渚的边疆，蒋庄人的生活也与良渚文化息息相关。专家们相信，蒋庄人的消失必然和良渚文化的消亡有着密切的关系。关于良渚文化的消亡原因，历来众说纷纭，有灾害说，也有战争说，但是现在更多的专家认为，它的消亡原因应该是多层次的，也可能是良渚内部的因素。很多人认为，正是雕刻精细、让人充满遐想的良渚玉器，才导致良渚文化最终的消亡。根据专业人员的估算，古人制作一件玉琮和玉璧，往往要多名工匠数月甚至数年的时间。而良渚核心区对玉器的消耗量极其巨大，导致了良渚的生产资料不断向玉器生产上倾斜。专家们认为，正是这种奢靡才导致良渚文化日益的衰落，以致最终的灭亡。而处于良渚古国北方边疆的蒋庄人，可能也在良渚古国轰然倒塌后走到了末路，集体迁移到了别的地方。但是江苏省考古研究所所长林留根却不同意这个看法。良渚文化的衰亡可能跟环境有关系，也就是在良渚文化末期，也就是说距今4200年这么一段时间当中，跟这个环境的大变化有关系，可能就是跟我们的这个大禹治水的传说时代，是就是良渚文化可能毁灭一场洪水啊，这个环境的巨变啊，海平面的上涨啊，跟这是环境的变迁有关系。林留根推测，如果良渚文化是因为洪水而消亡，那么在蒋庄遗址中也应该有洪水沉积的痕迹。考古专家们幸运地找到了这个痕迹，这是蒋庄遗址土层的一个截面。考古专家们用石灰将之明确地划分出了不同的阶段。最下面的是良渚文化层，上面的是唐宋文化层和现代土层，而在中间的3000多年时间却有洪水沉积的痕迹。那蒋庄遗址我们在这个发掘过程当中呢，也发现了在良渚的遗址之上，就良渚文化层之上，发现了一层洪水冲击层，啊，是曾经的那种细沙黄土，是从这个远地，这个是洪水带来的，覆盖在这个蒋庄遗址上面。那这一层，这个非常重要。专家们推测，这个淤积层就是导致蒋庄和良渚文化最后毁灭的洪水冲击层，正是良渚曾经遭遇特大洪水的一个证据。不管是什么原因，蒋庄人和他所属的良渚文化都最终走向了衰亡。
4000多年前，蒋庄是良渚古国的边疆，他们在此与大汶口文化的先民们战斗，很多战士因此战死，被就此埋葬在蒋庄。他们这一塔，便是几千年的时间。幸运的是，今天的我们在考古工作中发现了他们。我们可以看到先民们独特的丧葬文化，看到他们的日常生活，感受到他们战斗中的英勇。他们为之奋斗的良渚古国虽然最终消失不见，但是它所蕴含的文化信仰却一直流传下来，融入到了中华文明的骨髓之中。文明的曙光在这里冉冉升起。在此后的几千年里，中华文明生生不息，创造出璀璨辉煌的历史。